弟弟读手机。没有，阿妈没有带，阿妈没有带。你开飞机，你开飞机，快点！开飞机要去哪里？弟弟开飞机去哪里？弟弟开飞机找阿公哦。阿公还在停车。嘿，弟弟开飞机要去哪里？弟弟开飞机去哪里？弟弟开飞机去哪里？阿妈有人在。啊？人西？哦，人西等阿公要带你去百货山买，吼。阿公带你去买人西。啊，弟弟开飞机去找谁？哈？弟弟开飞机找谁？你没有说开飞机去哪里19弟弟太小不要上去。弟弟太小不上去哦，拉上去，揪起你，揪起你，进来，揪起你，进来，揪起你。阿妈不弟弟。阿妈在露营，没有空。妈妈不弟弟回去。妈妈在露营，没有空。妈妈没有露营了。妈妈没有露营了。啊，你跟你妈妈合照一定较水的。妈妈不弟弟再去。啊。弟弟在弟弟吧。伊要揪起你。哎呦。